这是上海2.1分的锅包肉。我们东北菜的扛把子在上海怎么混成这样？一起来看看。作为一个东北人，看到上海有一家2.1分的东北菜馆，我心如刀割。而其中关于这个锅包肉的差评，更是让我破如防。比如说，我第一次作为一个东北人感到丢人，吃完直犯恶心，明显地沟油。菜里有和鼻涕似的粘稠物，基本和屎一样难吃。我点的是锅包肉，到手45.3块，就这轻飘飘的一份，45.3块，怎么不去抢啊？小偷。作为一个土生土长东北人，我觉得今天咱就不用点什么高分锅包肉了。我的嘴，我的眼睛就是吃。看这个颜色、质地。臭，但是明显已经软趴了啊！这个可能是因为外卖的。闻起来像的醋味儿，但是这个醋味儿闻着稍微有点臭脚丫子味儿。我这酸臭的那个臭脚丫子味儿。45.3块，看看这个店家给了我几块锅包肉，1块、2块、3块、4块、5块、6块，然后里面还有7块，7块锅包肉45.3块，哈哈哈哈哈！果然是东北菜量大，而不是东北菜量大。尝一尝吧。眼见为实啊，不是我故意挑它毛病。看这粉嫩的猪肉片，看这透明的、厚重的、黏糊的糊，口感可以说是非常的差。这个糊之厚之粘稠之滑溜，感觉像是一咬嘎吱一杆子油，有点让人难以下咽。这个调味儿也不咋好吃，这闻起来有点像那么回事儿，但吃起来的话很淡，猪味很大。它这个汁儿酸甜味儿超级强劲到怀疑它里边是放了某种香精巨高的果汁儿、果浆那种东西。这个水平也就是我们那儿超市锅包肉的水平吧。在上海给我卖45.3块这一份，怎么不去抢啊？除了这个2.1分被恶评啊，基本和屎一样的锅包肉之外，我在翻外卖平台上的时候还找到了2家超级奇怪的锅包肉。第一家是一个东北烧烤店啊，也是一个连锁。我打开卖家秀。哎呦吼！用小签子穿起来的锅包肉，有点给我啊小刀拉屁股开眼了的意思，必须点一份。结果啊，买家秀和卖家秀真的差得很多。我的签子呢？我点的这一盒也叫锅包肉，到手61.8块。给你加点，给你加点呀！哎呀，看看吧。最出乎我的意料的是，它这里边除了锅包肉，还有芒果丁、火龙果丁。它咋不放点菠萝丁？它放点菠萝丁是不是就是锅包肉了？它这个锅包肉超级小一块，我当时拿到的时候真的以为是穿在签子上的。这么大的袋子，这么大的盒子，这么点儿的锅包肉，水果给我凑数压成闻起来酸甜味是没有的，只有油味儿啊，全是油味儿。我多蘸点这个汤尝一尝。别说，你还真别说，它的外壳还是保持着酥脆，很难得啊，起码吃起来没有那么的难以下咽。油味超级重，吃起来有点像那种商业油，而不是咱们自己家用的豆油、色拉油那种油。而且它这个肉调味就是偏咸，你吃进嘴里就很抢它那个糖醋味儿。它这个汁儿果味儿也超级重，感觉也是加了什么果味儿糖浆。尝一尝它这个芒果丁吧。第一次在锅包肉里吃到芒果丁呢。芒果罐头呢，还不是新鲜芒果，火龙果。火龙果有啥意义呀？放里边这都不是一回事儿。这道菜是什么融合菜吗？还是我知道了。这是在海南的东北人发明的菜，因为芒果跟火龙果都是海南盛产的水果，通了，一通百通。一个在海南生活的东北人发明了一道创意菜，然后在上海卖60块8毛5，怎么不去抢啊？嘿嘿，视频还没有结束，因为我还发现一家做安徽菜的全国连锁店。安徽菜可能咱就是说人家咖位比较大吧。我们这个东北顶级硬菜到了他这儿变成了清香小食。凝汁儿锅包肉，见惯了番茄汁儿、橙汁儿的，倒是第一次听凝汁儿的锅包肉啊。到手23块9毛6，已经说是非常实惠了。凝汁儿只有底下这么一丢丢。
超级油。我来查一下它有多少块：1块、2块、3块、4块、5块、6块、7块、8块、9块、10块。没有想到今天的最大分量来自安徽的清祥小吃。皮肉分离了，嚼起来像在嚼棉花套子，口感虽然不咋地，闻起来油味很大，但是吃起来却意外的清新呢。感觉自己一下子来到了卫生间，因为卫生间里有那个柠檬味的除臭剂。吃锅包肉这么多年，终于让我吃上预制锅包肉了。与其说它是锅包肉，不如说它是上小猪块儿。我不理解为什么明明用糖和醋就可以调出锅包肉的汁儿，这3家都要往里边怼一些科技香精。我不懂。怪不得我们东北菜在外面的名声越来越差，群众里面有坏人呢。